刚才我说了，张哲瀚在大家的心目当中，如果用一个词来形容的话，这个男生叫的最响就是帅。单独和这个男生打声招呼好了。怎么样？有是，其实我觉得男粉丝来参加这种活动，应该是有很大的勇气，是吧？是，因为他非常的孤独，只有全场就是只有他一个。你错了，他是来相亲的，你以为？就是在这个团建的过程当中，然后找到自己的地方。是是是，有没有现在？没有。旁边空着的那个位置是不是给另一半留着的？啊，谁愿意坐过来离张哲瀚更近一点，对不对？好，那张哲瀚先跟我们大家啊，那么多粉丝打声招呼。Hello Hello， 大家好，我是娃哈哈营养快线代言人张哲瀚，很高兴能够参加这个活动，然后跟大家见面。是，拍手肯定很难，因为都拿着手机，尖叫千万不要过于含蓄了哈。啊，那么今天呢，其实来到这边，张哲瀚也是很急啊。刚才在车，刚才有点小的这个开车的时候，司机有点小的状况，晚到了几分钟，他在下面已经非常的焦急了。我们首先呢，要用张哲瀚用三个词来形容一下今天此时此刻的状态，或者最近的这个状态。其实三个词也可以三句话。其实最近的状态呢？其实就像我们现在这个环境啊，然后呢有非常棒的阳光，然后呢还有微微的这种江边的风，然后还有暖心的粉丝们，就是整个都是很满足很满意的一个生活的一个状态。对，这是三句话还是一句话？三句话就涵盖在这个里边来。对对对，其实我相信场很多朋友应该都跟我们一样，对于娃哈哈这个品牌是非常熟悉的啊。1987年创始到现在啊，然后小时候喝的什么 AD 钙奶，然后还有娃哈哈八宝粥，对吧？还有纯净水，还有营养快线。那今天其实张哲瀚是作为我们娃哈哈营养快线的香草麒麟味的代言人来到我们的现场的。那这次和这个品牌的合作也算是一个国民具有代表性的品牌之一了，这次合作给你带来的感受是什么？就像有点像那个他们品牌的那个，就是娃哈哈，就是娃哈哈，就是读的时候呢就是很开心。哎，大家唱出那首歌了对吧？娃哈哈，每个人都唱出来。对，就是你情不自禁就读这个品牌的名字，就是个笑脸。所以呢，我想这个品牌也是带给大家，就是喝了就很营养很美味，然后呢大家喝完以后都会开心。对，而且像这个冰淇淋口味呢，也是我自己本身就喜欢的一个口味。对，而且这次其实版本还很特别，除了有经典的那个包装之外，还有待会儿大家会看到的相对来说这个比较低糖低脂的一个小瓶的包装的啊，现在非常熟悉。那现场有多少人看过哲瀚的这支广告？有多少看过的？都看过了，是不是？这个广告是在5月份的时候拍的，对不对？好像是在具体什么时候忘了，忘记了，应该是在你的生日月的时候是拍的。然后呢，这支广告的整个的呈现，就在前几天在央视的3号和8号晚间的黄金档，大家都能够看到，是不是？是不是大家有看到？还是临时过来手机搜了一下张哲瀚娃哈哈广告？不是啊，都看过了，都看了好多遍了。来，那你把广告演一下，看看里面是怎么演的啊。其实拍摄的过程当中，拍 TVC 也有很多有意思的事情，包括我看到其实当中有一个是要点那个一个虚拟的一个小泡泡，那个形象，其实拍的过程当中有什么好玩的事情，也可以跟大家来分享一下吧。其实我觉得就是每个品牌它对它的自己的这个定位，然后还有广告的这个创意的理解，我觉得还是蛮到位的。那就是说我突然就是一转，然后我又到了冰天雪地当中，然后一点开，然后就会散发出我们那个泡泡出来。我觉得就是给大家都是一种希望看到广告，然后有一种轻松愉快，包括是这个像冰淇淋啊，这个冰天雪地这个世界的一种背景环境的一个概念。对，然后也是当时也是在，我记得应该是在我拍摄电影的剧组的一个空档期去拍的一个这个广告啊，就也是忙里偷闲。
希望和更多的品牌有很好的合作和互动。那么今天我们这个主题有个 slogan 叫做什么？有营养会发光。因为这句话我不知道在场的人是怎么理解的，那此时此刻我很想问一下哲瀚，有营养会发光，你怎么理解这句话？我觉得就是有营养，然后就有了动力，有了能量，有了能量以后，你就可以发光发热，然后全心全意的投入到自己热爱的工作当中。就是可能，累了渴了，喝一口，哎，补充好能量以后，我们就可以继续的投入到工作，对，去实现自己的梦想，是成为一个更好的自己，对不对？也就是说，先由内而外的去散发出这种智慧的光芒也是非常重要的。理想之光也在远方。那么，既然哲瀚也是作为非常专业的演员啊，也是我们校友，对吧？上季我们表演系的啊，又帅又有才华的这么一个男生。那么接下来这个阶段呢，就是要展现一下你的表演功力了。OK， 好吧，你画我猜这个单元，不知道这个游戏怎么玩？知道。知道是你们来演还是让哲瀚来演？哲瀚演。哦，你们来猜，对不对？对。啊，猜中的话是会有小奖品的。好，你口罩又拿下来了，知道整张脸很完美，但是现在这个状态还是这一半，好吧，油光琵琶半遮面哈。好，那么现在我们来，你画我猜，来，我们现场工作人员给到，只要看到这个 ，OK， 这几个字需要我拿话筒吗？也不需要，不需要哈。那这是几？三。这是什么？这一整个，然后这是几个？什么？三六一。哇，这全都一下子答出来，这很难发奖品啊！啊，好，待会儿我们这样，瞬间举手让哲瀚来点一位回答，好不好？好，来啊。好，平时，麦当劳最好吃的是什么？麦当劳。每个人都吃一对的，一对的。对，然后呢，他们。除了这个以后呢，还有什么？鸡腿。然后什么鸡腿？不是，你三个字。对对对，对对对对对对对，好，来，这么说出答案。什么是什么？对对对，炸鸡腿。来，工作人员，给一瓶我们的营养快线，好不好？干什么？好，这个很简单，这刚刚工作人员给了什么？这个翻得很好，很巧妙嘛。对啊。好，下一个。哟。哦，这个很厉害啊。几个字？四个字。愚公移什么？山。然后会蹦的。山。不。会蹦的那是什么山？火山。对对，四个字。这位刚才就让您把口罩戴上，很配合，赶紧给到营养快线。好，然后呢，我最喜欢吃的是江西什么？炒粉。喂，对，三个字。炒粉。我觉得给这位男生吧。好啊，太不容易了，太有默契了。这个很好演。小龙女的那个老公。你得演一下是什么样子。管他呢，谁不是你的左膀右臂呢？这是，啊，杨过。好，这个是一种动物，两个字。我上车呀！不，就是大雕。别人一靠近他，他就。四位。四位啊！哦，这边还没有，照不到，对不对？好，我待会儿慢慢我们移过来。OK， 好，这边呢就是四个字，一部热播的电视剧《你是风儿，我是沙》。给那位头发最近好像被晒脱色的这位，好吗？给到你啊，你好，快些。好，就我有三个字，我平时很喜欢那个高尔夫。好，那我们再给到这边一位，好吧？好，这边。那后面那位，后面那位，这样举娃哈哈那个手牌的这一位，好吗？好，那么我们接下来这个环节呢，演的还可以吧，还算过瘾吧。习有余，习
机，心有灵犀。是，因为我和我工作人员也会玩这个游戏，但是他们的猜的可能没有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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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什么没有演？没有看见。我告诉你，演在哪儿？在这儿，有两个。没关系，这样我们还有粉丝的福利要开启，对不对？没有演，但是有照片啊，有签名的照片啊，好吧，我们这样来抽取，我们现场是1到200号，当中我们抽4个号码，1到200号，随机抽4个号码，它能够获得你的签名照，那3个1。这3个1有什么说法吗？啊，有什么说法吗？就比较那个，比较独特，对吧？来，好，这一位啊，记得到时候会问我们的工作人员去填写相关的信息啊。013，抽几个？抽4个。013。198。你们是不是把那个198号嘴捂住了，不让他站起来是吧？啊，没人，我来，对对。78有吗？没有。哎，还晚，你就差那身份证了，我跟你说。94干出来，说明没有坐满。也没有，你们知道有吗？站起来，对，不然的话你们就被这个现场这个冲淡掉了啊！99，九十九，抽完了已经，99啊，对，有在那边，我看到了，99哈，3位了是吧？是3位吗？还有一位，还剩一位，抽大点，188。188在不在？这边是不是啊？不是，九百六。我想最抽的也就是比较后面的朋友。199。没有。那就155。155远啊。有。啊，真的还挺后面。站起来，我帽子把脸全都挡住了，任何一个人都可以冒领了。没有，手环上面是有号码，到时候向我们的这个现场的工作人员，好，递交一些相关的信息，会邮寄到你这边，好吗？其实作为这个张震汉是专业的演员之外，也有很多斜杠青年的身份。斜杠青年就是有同时能够做这个做那个，那个有各种各样的爱好和新的身份啊。那么我想问一下震汉，之前其实。实际上我最早认识他是在那个重庆企鹅篮球明星赛啊，当时是拿到 MVP， 篮球打得非常好，然后现在高尔夫也打得非常好，那慢慢的会不会还有一些什么样的新的身份可能会被大家所知道？应该慢慢不会有新的身份了，对，就是要把现在的事情做好，因为现在就是工作也越来越忙了嘛，然后我觉得就是做好现在的工作，就是我现在想做的事情，就把眼前的事情，对，把握住当下，所有事情都认真的把它去完成，对。那么可能对于演员来说，进组是一个必备的动作，必须，对吧？那之前这个环节呢，其实我也看到你在直播当中有玩过，就进组必备的一些东西会带什么？来，我们。看一下现场准备的这些东西啊，我们来问一下，哲汉进组会带猕猴桃吗？这个猕猴桃进组可能吃的比较少，但我在家里吃的，我妈每天都会给我做，对，奇异果，对吧？好，怎么我叫猕猴桃你们不开心了是吧？啊，还有，然后那个娃哈哈，200块钱，必须的，新的，对吧？低糖低脂。然后比较健康营养啊，这个也会，对，还有呢，像这种这个是在车里免洗手的那个消毒的那个洗手液，就是一定要大家也其实可以在包里，可能不会这么大瓶的小瓶的，
一定要备一个，就是说啊，让保护我们这个阴性这个细菌感染嘛。对，现在也是一个防疫的特殊时期。对对对，所以大家也是要注意哈。驱蚊液，驱蚊液。你是招蚊子吗？招。聪明的人都招蚊子啊，像我身上，你以为我现在是胖了很多吗？全是蚊包。平时也招蚊子，所以驱蚊液也是必备的。对对对，然后防晒也是必备的。防晒、雨伞、雨伞、雨伞、遮阳伞、遮阳伞也要。对对对。啊，那这个呢？印着自己照片的扇子。这个可能就是开挺事啊，风力还行。啊。送我吧。什么？签名。有签名，签名啊，有签名。要求越来越高了啊！这便签纸不用，对不对？便签纸，我会带那种就是日历、倒计时啊，每天给自己打气。对，你也会写一些你认为的比较不错的一些句子。但现在因为手机用的比较多嘛，其他我写东西我会在剧本上写，就是我看剧本的时候，我都会记一些我的一些想法啊，或者什么写的，就是字非常的丑，但是很快。有多丑？速记，写一个看一下。没有，写的快很重要。速记，对，就是因为你很快吧，赶紧把这些想法重要的点赶紧记下来，就怕忘了。对，就怕忘了。然后有的时候也是，就是有什么想法的时候啊，就是赶紧掏出手机。有的时候真的很困，其实就是到晚上的时候灵感比较多，然后很困的时候，我有一次就是太偷懒了，然后呢忘了记，第二天睡就忘了，就忘了。哦，很后悔。是有灵感就马上要记录下来。所以我们现在也很有灵感的来说一下娃哈哈营养快线啊，大家可以看到这一瓶是280毫升的，它是低糖低脂的，而且呢大家在保持身材的这个健康的同时呢，也是可以放心喝，因为它里面有那个叫伽马因子，就平时生活当中用脑会比较多，思绪过度的时候，它会比较容易去放松你的整个精神状态，对不对？这口感怎么样？就也不腻，然后呢，就是有点冰淇淋的这种味道，然后就很舒服。是，有时候其实这个，就有些人他是能够接受到有一些甜度的，因为特别是男生喝完以后就嘴巴很甜嘛，女生就很开心嘛，对不对？那今天这个尝一口，尝一口这个，已经很甜了啊。低糖。对对对，可能现在有。哦。有吸管吗？有，有。不是你们还随身带吸管啊？确定没问题啊？确定吗？是谁给的？快说，告诉我，你给的哦。看你这个就很面善，应该可以啊。好，哦，谢谢，工作人员准备了。你们觉得他会说不好喝吗？人家会有多好喝？把它喝完。告诉你，这是我们每个人都很乐意做的事情，只不过时间有限，我们要慢慢的再跟大家有一些，要不要合影？要。要不要拍照片？要。都没有。我努力一下，这样我们先和我们的王安营养快线来摆三个 pose， 三连拍，好吧？又去擦洗过，你可以这个。当然，我们现场也非常贴心，怕大家看不到王安和营养快线，那这一个也可以用，哦，是不是很大？好，我告诉你，我们原来还想说把这一罐灌满，让这个饭喝完，想想算了。哦，啊，拍三个动作好吧？三个动作。好，有营养会发光哈。那么接下来这个时间呢，其实大家啊，今天来到这边也真的是在前面在太阳底下也晒了一会儿，对不对？是不是哲瀚可以和大家一个大合影？可以。大合影，男生到后面去。哎，真是没有在这边，好吗？来一个大合影啊！当然，大家还是要注意，我们把口罩还是戴好，好吗？因为也是为了大家的这个健康着想，好不好？拍得到吗？
也可以。对对对。好，来。可以吗？是因为这个手机里面应该也有我们的摄像师照片，当中应该也会有啊，也有机会大家可以看到自己的半张脸，健康的、充满着期待的未来，我们和哲兰还能够有更多的互动。嗯，那最后有没有还想和大家去进行一些交流？最后，最后，哇！哎呀，这我错了，不应该再说。那这样吧，既然不是最后，那我就再提一个要求吧，好不好？好。哲瀚先跟大家说几句话吧。没有，第二个要求就是再和大家说几句话吧。就是，每次虽然见面的时候很短暂的，但是都能够感受到你们的热情和你们的这个爱意，就是开心。所以就是说，可能，或者有些不开心的事情呢，来到这个舞台，不是，来到这个也是个舞台，也是个舞台。想跳舞的话也可以，其实对，就是能够，就是希望都是大家互相影响，大家互相把快乐传递给大家。所以就是希望你们每天都能够开心，想想多好。来到游轮上，吹着江风，对吧？这么晴朗，还有遮阳，东西不用在外面晒太阳。然后呢，我们大家能够聚在一起，就是一种很奇妙的缘分。然后希望今天就是开心的一天 ，OK。开心。希望这个快乐能够持续的更久一点。好。对。哦，既然这么开心，大家有什么话想对哲瀚说的吗？那什么？因为我是一个非常专业的音乐节目主持人，这个话筒啊，它不是很适合最好的不重要吗？不重要吗？就听一下哲瀚意见，今天放了。我觉得今天就不唱歌了。你是唱过了，娃哈哈那首我没唱。对，因为其实是如果我透露太多，透露太多了以后呢，就是当你们在听这首歌的时候，可能就缺少一些惊喜的感觉，因为太发售了，已经快上线了，所以呢，大家可以去戴上耳机，想听多少遍听多少遍。对，这个比较适合一个人静静的去感受声音和颗粒。对，而且这次，我觉得这次的专辑我是非常有心，可能因为给大家透露一下，就是因为我可能录了好多首，但是呢，有一些。我没有录完以后没有很满意的，我都想就是没有用发生在新专辑里面。我是希望把每一首歌都做得最好，然后也是尽量把最好的不同的风格，然后不同的曲风，然后也是传递给大家。然后呢，就是希望你们会喜欢，不论是词或者曲，我觉得都是一定要做到我满意了，我心里能够过了这一关了，我才会去发售，然后才会去唱给大家听，或者让大家听到。我觉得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因为我觉得就是我很喜欢，我才觉得你们也才会喜欢。对，先让自己认为是可以给到大家看到自己最好的一个作品的状态，对，才呈现出来。这其实也是一种专业素养的体现。对，如果不好的话，我自己录完以后觉得我自己都不满意，我就是把它 pass 掉。是，怎么好意思给大家听呢？是是是是是，就像娃哈哈一样。是，他们要做的不好，那怎么好意思给他讲呢？是，所以觉得会不会有一亮点就发光？发光了，哎，这花是哪一位送给哲瀚的 ？OK OK， 是主持人送给我的，主持人哦，是品牌方送的。OK OK， 你刚才那句话也是点亮了娃哈哈，有营养会发光，对，好吧，然后我们也。这个代表所有我们对哲瀚的爱和对于娃哈哈品牌这次活动的支持，其实也是不容易。今天能够在这边和大家见面，是对吧？娃哈哈，每个人脸上都笑哈，都笑哈哈，笑开以后了。好，我们再次掌声送给哲瀚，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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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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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家
那个快乐的时光总是短暂的，但是今天主办方呢也会在5点的时候，如果大家还在现场游。